我也记不清自己是第几次来到川西高原，这里氧气稀少，高反袭人，但却永远不会让旅行者厌倦。在启程前往川西高原前，我穿梭在成都极具巴蜀文化特色、热闹而非凡的古老街巷中。此时尚难以想象，数百公里外的川西草原却是完全不同的辽阔境界。为了顺利将这次旅行以 Vlog 记录下来，我专门带上了这台荣耀 MagicBook 14 锐龙版。那么就出发吧。这一次的目的地是川西高原上的壮阔草原，沿着崎岖的山区公路经过汶川县、茂县，然后到达松潘县。这些宛如外星地表的高原湿地曾经属于松潘草地的一部分，没错，就是红军长征跨越过的那片危险地带。说来惭愧，长征历史我学得并不透彻，之所以知道这些，是因为路途中我经过了这个地方。这是位于松潘县川祖寺的红军纪念馆，很多人来川祖寺会择道去黄龙景区，而我则选择用有限的时间来参观这里。参观后方才得知，当年红军走过的松潘草地囊括了如今阿坝州的大片高山草原，松潘县只是进入这片草原的门户。之后的旅途海拔将继续扶摇直上，高反也逐渐加重，但转念一想，至少我能开车走在这平整的道路上，而当年的红军可是用双脚在丈量这片高原草地啊。这个洞应该是一个土拨鼠挖的洞，高山上面特别多土拨鼠，经常会打这些地道。哇塞，这个高山草原的感觉真的是太棒了，要是能海拔再低1000米就好了。若不是山头上的这座雄伟的纪念碑，我实在难以想象眼前这宛如天堂般的草原竟然与红军当年费尽千辛万苦跨越的草原是同一个地方。阿坝州这一望无际的广阔大草原世界如今已是游客趋之若鹜的旅行胜地，但其实若不是如今的基建成就，这里依然还是危机四伏的高原湿地。这些看似丰腴的水草许多都生长了沼泽之上，若不小心误入，半截身子都可能陷入泥潭中。看到没有，像这些地方呢就是沼泽地带，虽然你看着真的非常累，这个地方水草丰腴，但是这些地方都是暗藏着很多的那些危机是什么。所以感谢伟大的祖国给我们带来了这么好的基建，可以让我们在这个美丽而又危险的地方可以很轻松很愉悦的漫步在这宛如天堂般的草原上。旅拍结束回到酒店，身体的疲惫并没有抵消精神的充实，我迫不及待想处理在绝美草原上的旅拍成果。因为这次我带上了荣耀 MagicBook， 它能足够流畅运行 PSPR 等专业软件，电池也非常耐用，不接电也能用上很久，多屏协同功能还能将手机拍摄的大量素材无线传输到电脑中，所以我到了酒店就可以开始处理旅拍素材了。在昏暗的灯光中剪辑视频很容易让双眼疲倦，
但我能使用通过国家护眼工程中心认证的护眼模式调节屏幕色彩。喜欢旅行的你是不是也感到心动了？